真心换来的是对不起自己。我知道人都是会变的，也从未指望你会永远如初。每次不开心都是你惹的，但是都是我自己好起来的，所以在乎你又有什么用呢？一次次的失望透顶，一次次的心软原谅，一次次的默默流泪，换来的却是一次次的伤得彻底。你伤我的时候比谁都狠，比谁都绝，我连空想都会流泪。你说我得有多寒心，我爱累了，我将收回我的一而再再而三的卑微，你终究还是耗尽了我对你所有的真心。我不会再浪费时间感动自己了，我也更不会给你低头道歉。这段感情我没有对不起你，